看看新闻网。让我们欢迎三 D 魔幻巨制钟馗伏魔雪妖魔灵剧组，让我们欢迎金牌制片人安晓芬，导演赵天宇，主演陈坤。我们非常熟悉陈坤了，他以理发师云水瑶获得上海国际电影节最佳男主角提名。很多人都说陈坤身上有一种与生俱来的贵族傲气，有兼具细腻和张力的表演。陈坤不仅是一个明星，更是一个不同，更是非常受大家喜欢的好演员。